跟什么东西接触？来，第几页跟我讲一下好吗？联网拨吗？有事情请举手。来，第几页？理论上来讲，嘿，太好了，同学，62、63、64、65，也就是说，我们到64页，请64页打勾一下。那当然，今天是我轻松的日子，我轻松就代表说是你们要写题目的时候。来，今天到64页，64页，做完记号了吗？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数学。数学我今天要讲解老师讲解的56页的第4，还有学生练习的4。那接下来57页、58页，你们要写到第几页呢？58页，58页打个勾，这样没有问题。没有。好，那最后英文呢？英文，我昨天有看一下我拍摄的影片，我看我还是乖乖的抄黑板哈，我还是乖乖的抄黑板。那也就是说，待会呢，我们时间开放给你们，那我就抄黑板，那按暂停的时候就解释一下英文。好，这样有听到的请举手。好，来听口音，直接交换给你们，来按暂停，谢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第30页，英文30页的 layer 加 be 动词的部分，也就是说肯定句的那个地方，找到了没？那我们呢，英文文法有时候是直接从例句里面去看规则。那它的规则是 layer 再加上 be 动词，那后面加一堆东西，就变成一个句子。那这个时候那个 layer 就不是当什么东西呢？不是当在那里，而是当什么呢？有。好，来，例如说 ，there is always a long line of people outside this bakery because of its delicious apple pies。好，那这是什么意思呢 ？There is 在这里当什么呢？有。当什么？有。always 这个单字什么意思？总是。好，白字翻译法就出现了。Long line of people 是什么意思呢？大排长龙，这个是成语，他们的一个片语要背。大排长龙。不好意思，这个是你们要背的。Long line of people。好，来，有没有看到 outside？ 什么叫 outside 呢？一个范围，在里面的叫什么呢 ？inside。在外面叫什么呢 ？outside。outside， 哪边的 side 呢 ？outside 呢 ？This bakery。bakery 是什么意思呢？烘焙店，就是面包店。好，来 ，because of 这个要背 ，because of 又是片语，叫做由于，很好吃的鱿鱼。由于什么事情呢？由于后面这个事情。再说一次，由于什么事情呢？后面这个事情，后面的什么事情呢？这个它的，这个叫它的，这里的它的是什么意思呢？面包店的。面包店的 delicious 是美味的 apple pie， 看得懂的请举手。好，那换句话说，这个句子就是说 ，there is 就是说，总是有一大堆大排长龙的人排在面包店外面。为什么排在它外面呢？因为是美味的什么东西呢？苹果派。它的意思是这个意思。不好意思，这里要学什么句型？ layer 加 be 动词，有人说老师第一句太难记了。如果你要用第一句来学文法的话，你会不会觉得2个字要命？会的请举手。那我们看第2句好了 ，there is 就出现了，在这里 there is 当什么？有一个老师我知道 extra 常常在吃的 extra 是什么意思？额外的，额外的一天。好，那这里 OFF 会换动词吗 ？OFF 是什么意思 ？on off， 现在是 on， 现在是什么 ？off， 现在是什么 ？on。好，那如果说一个 day 被 off 掉了，那代表这个 day 是什么 day？ 又是一个 holiday， 这一天是个废日，额外的废日，什么意思？
额外的假日。哦，不就是费的意思嘛？那额外的费日不能这样翻译哦，这样翻译的话很没出入，很没水准，应该翻成什么？额外的假日。This week 就是这一个星期。好，那这两个例句，上面这个例句你要背的是片语，那下面的例句你是整句要背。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那你如果够猛的话，连上一句也背起来。有时候呢，你基本上来讲的话，当我们脑袋里面的句子够多的时候，你们知道吗？英文跟我们中文一样，他们都是怎么样？阿多瓦都是这样。阿多瓦的脑袋是怎么想到？他们脑袋是先想 there is always， 然后呢才在想什么？这一串，然后再想哪一串？这一串。也就是说，他们不是一开始就是一个整个句子的哦。你在跟同学聊天或讲话，你是想到哪里讲到哪里的请举手。那就是每次想到哪里，然后在下面几个字它又出现的字，大概是这样的请举手。还是说你要做一场3分钟的演讲，你一上去之前，整个脑袋里面讲稿一字不漏，全部都在脑袋。还是说很可能你不知道下5秒钟你在干什么？请举手。多话也是一样，这样知道吗？所以这个句子基本上。你不要以为洋人很厉害，他们基本上只是怎么样，想到哪里就怎么样，讲到哪里。因此他们在想到这里的时候就想这一段，好，然后想到这里的时候就怎么样 ，because of， 后面的这一段。因此一个句子是不是就是可以拆成很多个小部分？这样知道意思的人请举手。好，来按暂停。我们刚刚有提到，我整个荧幕倒进去哦。我们刚刚有提到。There is 叫做什么？有。那现在要提到的是 there is not， 或者是 there be not， 也就是 be 动词后面加否定。来，有听得懂的请举手。那我们看一下第一句 ，there 这里有缩写，我看到 there's， 这里是什么 ？there is 的意思，这里有缩写 ，not much time。好，我们看到没有很多时间 ，not much time。There is not， 有没有看到 ？There is not。就是没有许多的时间 ，left 是什么意思呢？留下来，也就是说我们剩下的时间不多了，所以 let's 这个就是什么意思呢 ？Let us 的缩写叫做 let's， 让我们，这个就是让我们 hurry up， 这个要背 hurry up，hurry up 是什么意思呢？快一点，让我们赶快一点，这样知道吗？也就是说我们所剩的时间不多了，快一点吧。我们所剩的时间不多了，快一点吧。还有在听的请举手。好，下一句。好，看到关于是 R 开头的时候，关于是 R 的时候，能不能缩写？不可以，就变成 are not 的缩写。这里是个小文法，这里要特别留意。这样知道吗？知道意思的人请举手。关于是 R 的时候，抱歉，能不能跟 there 结合呢？不行。这样知道吗？好，来 ，there aren't too many choices， 有没有找到 ？choice 是什么呢？这个是什么？机会，并没有多少机会。For me， 好，这个圈起来，对我而言，也就是说，对我而言，并没有多少机会。好，那这里呢是一个附加问句，在后面的问句。事实上来讲哦。他有时候呢也会很想省略。如果我们用中文来思考这个句子的话，你第一个就会明白什么意思呢？已经没有多少，已经对我而言已经没有多少机会了，不是吗？翻译成中文这里是不是吗？是疑问。对我而言已经没有多少机会了，对我而言已经没有多少机会，这是很重要的重点哦。了，逗号不是吗？你有没有发现它这里后面是不是省略了一大堆 ？Are there？ 照理讲是不是还可以继续写？换句话说，它是 are there， 这个 there 是代表什么意思？前面这一堆的意思，听得懂我的意思请举手，因为他懒得再讲一次了。
听得懂意思吗？因为前面它有什么句？肯定句，那后面它要疑问句。哇，那是不是前面那些什么又要重写一次了？你要是的话，你会这么勤劳的举手，还是用 are there？ 那个 are there 是代表什么意思？前面的这一轮。好，那这样有听懂的人请起立。回去要背，这样知道吗？听口令，请坐下，暂停摄影。跟充填做加法的运算，当五方把被加数后面少写一个零，而所得的和叫做191。充填把被加数后面多写一个零，而所得的和叫做5438。什么意思呢？我们观念，这是国小一年级的观念。被加数加加数等于什么呢？和。请听好，不要当成公式来背。我们有说过，有一个被字的往往要写前面，为什么？被害者。那凶手往往都躲在哪里？后面，捅他一刀。所以被加数往往写前面，被乘数也写什么？前面。被除数也写什么？前面，因为他们都是被害者。好了，被加数为 x， 加数为 y。还有在听的请举手。刘浩展专心一点。因此，一个把它怎么样呢？少看一个零，少看一个零的意思就是什么样的？除以10，再加上加数会变成多少呢？191。那一个叫做充填，充填这一个人他把被加数多看了一个零，多看了一个零的意思就是怎么样？乘以10倍，再加上加数会变成多少？5438。这是第一条式子，这是第二条式子。刘志凯，侯志凯，专心一点。来，第一条减第二条，立刻得到什么一个观念呢？咔吱咔吱杀掉，老师你好讨厌哦。10分之多少？99。看得懂的请举手。可是要加一个什么字？符号。5438191。5438191。好讨厌哦。多少？5、2，然后呢？4、5247。5247。不，看得懂的请举手。看不太懂的请举手。好，来，看不太懂。这一步看得懂的请举手。这一步看得懂的请举手。什么意思呢？10分之 x 减10x。1/10x 减10x。你是这个看不懂的请举手。看得懂的请举手。懂了吗？好，来，那换句话说，5427负得什么？正。看得懂吗？不过我这里故意不写，我写负，所以 x 应该等于多少？5247除以多少？99。很明显的，这很有可能可以怎么样？约分约掉。我看看，经过我精密的计算，我知道啊，好，再乘以10啊，513，所以530。叔有练过，知道吗？除非我要是算错，只有一个可能，他答案印错了，答案印错，这就不是我的问题了，这是作者太怎么样？糟糕，一点水准都没有，害我抄错。啊，那个欧嘉琪，要不要对着镜头一下？敢不敢？欧书长，来，我们按暂停。3跟摄影好吗？所以3跟谁？总是做减法运算，也就是被减数减掉减数会等于差。他在考的是考你小学几年级的观念，1年级的观念。那因为被减数呢，被多看了一个0，所以叫10x。来看一下黑板好吗？减掉减数就会变成566。被减数少被看了一个0，所以就变成 x 除以10，减掉减数叫做 y， 会等于多少？22。经过我们第一次减掉第二次，就会得到这个结果。再经过我们一项，就变成这个结果。再经过我们直接杀，一定是56，所以叫做560。我有练过的，这次我没看课的，因为我
因为呢我很强，不信的话我们再看一下。结果呢，很抱歉，我又错了。答案是多少？答案是多少？560没错 ，x 叫做560，可是他问你是问什么东西啊？两个数正确的差，所以 y 我每次都错，代入多少呢？1 y 等于多少？我们看一下，34。所以真正的答案是560减34等于526。这个答案是526，就是这么厉害，我们大家都做出来。不是我讲的，是这个讲义印的哈。所以真正厉害的老师不是很会算，而是很会导引，知道吗？哎，明白了。最好这个老师还有点小小的 trouble， 你那个腿不要举起来好不好？不要以为你的腿很漂亮，你不是郑明轩，你是尤正泰，跟你哥哥一样。好，尤浩展，专心一点。尤浩展，你穿拖鞋哦，穿凉鞋不要了，我们以后穿布鞋好不好？来，尽量上我的课穿布鞋，做得到的请举手。好，手放下。来，我们下课。